天气越来越热了，赶紧来一碗柠檬拌面，来上一点姜，香菜碎，芝麻，来点辣椒面，刘大厨秘制香菇酱必不可少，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老陈醋来上一点，生抽来上一点，松茸素蚝油来上一圈，花椒油来上一点，灵魂雪碧来上一点，来两片柠檬提提味，搅拌两下放在一旁，烧锅开水马上煮面，面条煮熟过上冰水，放点冰块筋道爽口，黄瓜越多越好吃，香菜来上一把，香香脆脆的炸花生来上一把，喜欢吃的再加多一点，来一勺拌面的灵魂酱汁，根据面量来，轻松抓拌均匀，柠檬一定要拌到面里面，这样才会更好吃。半夜肚子咕咕咕睡不着，冰箱里掏根黄瓜出来擦成丝，来点辣椒面，芝麻，一点姜丝，香菜碎一把，香味一下就出来了。生抽来上一点，松茸素蚝油来上一圈，花椒油来上一点，老陈醋来上一点，灵魂雪碧来上一点，搅拌两下放在一旁，烧锅开水马上煮面，煮熟过上冰水更加筋道，把水沥一下，多放黄瓜更好吃，再来一把花生，刘大厨秘制香菇酱必不可少，太香了，来多一勺，温柔的抓拌均匀，哇，真的很好吃啊，口感淡耶。